火鸡面酱。这么吃？这孩子好像不经过洗。你整的这是啥呀？这是啥了？喝的火鸡面酱，谁是大倒就完了，大喝辣。再来点。行，来吧，开。行，不挠啊。我的娘！你能吃辣条？来口酱，我今天我还不如不来呢，这个头大的把我挡的啥也看不见。今天吃牛骨髓，但今天的牛骨髓不是太成功啊，煮的时间可能有点长了，然后有的都煮没了。这么小了，这鱼没了，这都可以。
太硬了，这个筋。麻辣牛骨髓，我特别喜欢吃，也叫上头神器。嗯，哇，这玩意真上头啊！喜欢外吃外吃这成筋。嗯，你们喜欢吃牛骨髓吗？哇，太香了。看这块巨大。牛骨髓。